我没有周思月新号码，你找到他了吗？还周思月呢，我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哪。都这么饥不择食了，这才多大功夫，一个都没了，那不还一个吗？让你，好兄弟。哎，你等等等，你知道怎么说吗？不知道。哎，同学，来来来，小哥哥啊，谢谢。你呀，要打热情牌。把人跟行李送到宿舍，以免被别人截胡。哦，都在心里了。哎，我懂，我懂。去吧，去吧，去吧。奥利给！学妹，怎么一个人？嘘，迷路了。你要去女生宿舍对吧？我送你。哎，我不去女生宿舍，我去男生宿舍。不用担心，我不是坏人，志愿者，学长帮学妹应该的。真不用了，同学，真不用，学长。没事儿，真不用，真没事。臭流氓，每年都打着志愿者的旗号骗学妹。不是兄弟，刚才谁说什么？谁是你兄弟？少给我这盘子！哎，学妹这样的骗子太多了，每年。我跟你讲哦，以后啊，你有什么？哎，学妹，哎。臭流氓！哎，不要跟着我，不用了，谢谢。周思月人品和成绩都没话说，人帅又低调。这名额要是真给董正飞的话，真不服气。我觉得他也就那样吧，上梁不正下梁歪的。我就不愿意进他的项目组，迟早要出事儿。这是男生宿舍，女孩子不能进的。我知道阿姨，我是带气生，我就是这个人。那也不行，不能违反校规呀。你就给我两个，孩子怎么这个样子？就两不行，你再这样，我报保卫处了。那个隐藏在心底的秘密被我小心地封存在了落灰的盒子中，但总有一天盒子会被再次开启。本以为早已淡忘一切的我，才发现我从未真正放下过它。Would you hear me now? I'm not the one who doesn't want to fall in love that we could have. I'm just the one who doesn't want to keep you nothing but this love. 丁炫 You gotta stay in the light. Alright, I'm gonna be another side. It's been a long time.You're gonna stay in the light, alright. I'm gonna be another side. It's been a long day, haven't heard from you. And I've been waiting too.
周思月，见到你很开心。给你打电话不接，发消息不回，我还以为你不会出来见我了呢。我换号码了，没告诉你。我来这里是想告诉你一件事。你说。我喜欢你，你喜欢过我吗？丁心，我现在没有要谈恋爱的打算。时候不早了，你赶紧回去，以后好好上课，不要再来找我。我们约好一起考华清的，我拼了命的追赶你，现在我做到了，我只想知道你到底有没有喜欢过我。喜没喜欢过很重要，丁贤，现在大家都有各自的生活了，那又怎么样？周思月，你知道我的秘密吗？